虽然村上春树的作品多以超现实主义为主，但本作却具一反常态的普通性。故事本身没有发生什么不可思议的场景，而以主角本身的情欲、情感观为中心向外延伸，读者除了能从中感受到残留在书中角色的寂寞，同时作者也透过剧情抛出艰涩的问题给读者，使阅读的同时更能持续醒思。本书的文字铺陈相当洗练且疗愈，确实能扎实地抚慰人心。但如果属于期待剧情带有冒险性质的读者，可能会感到有些失望。村上春树小说中较具知名度的作品莫过于《挪威的森林》，除了书名是以披头四取名为灵感外，也有被翻拍为真人电影，在台湾更因伍佰的同名歌曲而被不少人所知。但其实真正影响读者的是其剧情张力，尤其书中背景正处于日本学运后期，作者在年轻人间的情感描写更是贴切，除了满满的犹豫和忧郁情感交缠外，对于爱情的纯粹也随之搅动着读者复杂的心情。但由于全书围绕着一股哀愁氛围，对于忧郁症、自杀等议题也有所沉默，因此整体来说较为沉重。如果对此类型不拿手，或是担心读完后会影响心情，建议可以先从其他作品开始阅读。本作是村上春树的第二部作品，更是听风的歌的续作。虽然以故事来说略为平淡，但阅读过程中不只能观察到其笔触的卓越与进步，更能感受到超现实主义风格已慢慢流入作者的文采之中。值得一提的是，本书是首部使用双轴故事描写的作品，以两个独立的故事深入带出我和老鼠各自的心灵状态以及面对严峻未来的看法。此外，其内容也相当容易阅读，欣赏过程中更能让人感到柔和与舒服的氛围。尽管剧情较为偏门，但我和老鼠是听风的歌就登场的角色，想必看过前作后再详读这本作品，便能产生更强烈的代入感与感触。本作的长度是村上春树作品中篇幅最长的一部，除了保有强烈的隐喻式描写外，也透过双轴剧情描写，将青豆及天舞两个独立的剧情以某种形式联系在一起。而于 EQ84 中也不乏作者擅长的于日常间忽然窜入奇幻世界的叙事手法，并带领读者从1984年闯入 EQ84 年，经历一幕又一幕的不思议场景挑逗着读者们的神经。不过正如前段所述，本作的长度有三本之长，对于平常没有阅读习惯或还不太适应村上春树风格的人来说，可能会感到有些冗长，因此建议可以先参考其他篇幅较短的作品作为入门选择。作为村上春树初试提升的第一部作品，除了令人惊叹的村上式笔触及当下日本少有的风格外，获得不少奖项更是让听风的歌受到文坛瞩目。如果很困扰该从哪部作品读起，本作会是十分推荐的选择。尽管故事的篇幅不长且剧情简单，却能从中感受到作者刻意放入的哀伤情感，为当时还是新人作家的村上春树虏获了不少书迷。尤物和1973年的弹珠玩具、巡洋探险记和为鼠的三部曲，若能接续阅读将会是一段丰富的旅程。以作者擅长的双轴故事描写，一段是现实的我，另一段则是潜意识的我，看似毫无关系的两个故事，却能让读者随着阅读的过程渐渐察觉到雷同及关联之处，是相当有趣的叙事手法。此外，本作的风格除了超现实主义外，更多了侦探推理、奇幻探险等元素，让人见识到村上春树其多变的技巧。刺激而充满波折的剧情，细腻且入微的描述观点都是本作吸引人之处，也因此普遍被认定为村上春树最精彩的作品之一。如果想品尝不大一样的村上风格，本书将会是您的首选。
本书采用大量的象征描写，透过景、黑斑等元素去隐喻村上所想表达的思想，手法之高明可见一斑。而故事以主角冈田亨找寻离家出走的妻子为主轴，再让几位关键角色点缀。除了集书中人物之口让读者思索战争的意义外，其荒谬错综的剧情更令人玩味，相当容易沉浸于其中。全书分为三册，且每一本皆有不同的副标题以及作者想传达的意涵被赋予于其中。此外，透过结构松散且富含艺术性的剧情构成，读起来更有种慵懒感，是本非常适合假日下午阅读的作品。同样采用双轴故事的《海边的卡夫卡》，一边讲述着少年卡夫卡离家出走的自我探索旅程，一边则透过老人中田的生平带动整个故事轴心。剧情中伊底帕斯王的预言更深植主角的心中，并成为其梦魇，且透过村上春树对精神层面的利落描写，读者也能从卡夫卡的内心观点略知其对偌大世界的恐惧，令人感同身受。面对着预言，卡夫卡要怎么迎接如浪花般卷起的不确定性呢？而两段故事终将合而为一，精彩程度想必会让您翻阅的手停不下来。如果对未来感到迷惘，不妨和卡夫卡一起正视充满危险味道的明天吧。延续着前作《巡洋冒险记》，我依然对世界有着自己直观的看法。于一次意外中看见了蒸发的女友身影，让他开始思索有关自己的一切。全书聚焦在多位角色死亡的背后意义，也让我展开了近乎莫名的旅程。且透过杨楠这个人物的点缀，更让剧情的日常渗了点奇幻色彩。正因为死亡是我们人生不得不面对的课题，在阅读的同时也能领会到村上式哲学。555的文字以及描述手法是村上春树的小说作品中较易懂易读的一部，相当适合刚加入村上奇幻世界的读者。同时也建议可以先阅读《巡洋冒险记》，相信能为各位带来更多共鸣。《巡洋冒险记》这篇故事长度适中，节奏更是相当经典的村上风格，时而找寻着意义，时而拘泥在细节，就剧情描写手法来说都是相当精湛的一部作品。透过巡洋这个主轴，带领着读者穿梭在奇幻探索，并从好友老鼠之死的旁敲，让我体会青春已逝，世界也持续变化着。身为全作灵魂人物的神秘杨楠，毫无道理的背景更是令人陶醉不已。本作展现出村上的拿手主题平凡中吊诡的不思议元素，更是获得读者一致好评的经典之作。如果要推荐一部必读的村上春树作品，莫过于这本《巡洋冒险记》。村上春树魁违九年再度推出的短篇小说集，一上架便掀起读者热议，诚如书名《没有女人的男人们》，本书以失去为题，描写当女人离开了男人，男人们的失落与心境变化，透过不同故事架构的细腻书写，或面对或逃避，男人百态被掀起最幽微的部分，是过去少见的披露。值得一提的是，本部小说收录六个短篇，而台湾中文版取得作者授权，独家新增另一短篇，对热爱村上的读者而言不仅令人惊喜，也代表着本书收藏性十足，绝对不能错过。身为日本小说家，村上春树的影响力与知名度早已遍及全世界，不仅作品数量多，长期书写的能量也相当丰沛，如何维持在如此高强度的状态，向来受到读者好奇。而本部自述性作品不仅自小说切入，也深入村上的生活与人生。本部作品可说是作者自传的编年史，自他如何进入小说的世界，到如何哭泣，一路以来的坚持与耐力、毅力，皆于字里行间中表露无遗。无论是也想成为小说家，亦或村上春树的死忠书迷，相信本作都能带来不同的阅读感受。你认为这份名单有意义吗？
给我们留言吧。您可以在视频说明中找到产品链接。记得点赞和订阅频道以了解最新评论。